蛋白质电泳胶体可以经由染色的方式呈现出所有的蛋白质条带，也可以用具有专一性的抗体侦测出特定的蛋白质。这里示范 Comasi Blue G250 的染色方法。拆开三明治组合前，请先准备好染色剂。一片迷你电泳胶体需要25毫升染剂。再同时准备好染色盒及去离子水备用。首先，小心的推出三明治组合两边的间隔条，使两边产生空隙。再将一条间隔条斜伸入空隙中的一角，利用杠杆原理撬开玻璃片，并慢慢掀开取出。如果有困难，可以滴入几滴蒸馏水或者电泳缓冲液润滑，小心不要拉破胶体。通常胶体会留在铝片上，用蒸馏水冲洗，避免粘黏得太紧。可以视实验需要决定是否分切胶体，找出上下层胶体的界限，以间隔条或刀片进行裁切，注意裁切要彻底，避免拉扯产生锯齿状切面。切掉上层胶体，将裁切掉的上层胶体剥出，放到擦手指丢弃，以免粘黏到物品。先在胶体左下方截角，以辨识方位。把胶体和铝板翻转向下，以间隔条剥落胶体到装有25毫升去离子水的染色盒中，可以观察胶体会因重力而加速滑落。将盒子盖上盖子，正当清洗5分钟，倒去废液，重新再加入25毫升去离子水，盖上盖子，再重复清洗2次，以去除干净 SDS。接着，换成25毫升的染剂，正当染色25分钟以上或过夜。完成后，打开盖子，将染色废液倒入指定容器中收存。最后，再以25毫升去离子水正当清洗5分钟。此时，你可以看到蓝色的蛋白质条带出现。将废液倒入指定容器中收存，也可以再用去离子水震荡清洗数次，直到胶体背景透明，蛋白质条带清晰为止。清洗后，将水倒掉，用手将电泳胶体稍微沥干，在一只灯箱上开灯，用手机或相机拍照记录。拍照完后，请小心地将胶体移回容器保存，或将胶体用年糕纸封存。记得将残留在灯箱上的液体擦拭干净，同时关闭灯箱电源。胶体封存所需要的设备包括一片厚玻璃板、一个平台、2张比玻璃板四边皆达4公分的年糕纸、4个以上的长尾夹、一支波棒及含有水龙头的水槽。要注意操作过程避免产生气泡，以免干裂不均造成胶体之后会破裂。首先将玻璃板平放于平台上，取一张年糕纸在水龙头下冲湿，平铺于玻璃板上至中，使四边都露出一样多，然后用手将年糕纸顺平，推除年糕纸和玻璃板之间的气泡，接着滴一些水在年糕纸上，用手拿取胶体，小心的让胶体慢慢平躺下去，避免胶体和年糕纸之间产生气泡，滴一些水在胶体四周，再取一张年糕纸在水龙头下冲湿，对齐上一张后，由一边慢慢平躺下去，盖住胶体。记得也要避免年糕纸和胶体之间产生气泡。用波棒来回滚平数次，再次确认有没有气泡残留在胶体和年糕纸之间，它们要完全密合。取出玻璃片，将年糕纸四边多出的部分紧贴住玻璃板，往下往后折整齐。
以肠胃夹夹紧玻璃板的四个角，甚至四个边。接着翻过来放置晾干。一至两天后，即可将干燥好的胶体取下。用剪刀剪去多余的四边，再放入夹链袋内，永久保存。这样你的胶体封存就完成喽。感谢你的收看。